玉兴，我们今天要去哪？今天要带你们去一个价格公道的地方哦。Hello， 老板你好。嗨，你好，嗨。因为听说您已经在桃园有从事这个行业大概8年了，那是什么样的因缘际会会想要让你来投份这个地方？也许快到9年了啦。我是从网络开始贩售手机，是因为我当时可能有一大部分客群是在桃园，所以我选择在桃园先开我第一间店，这样相对来看比较容易起家。但是因为我本身其实是苗栗人，毕竟投份在苗栗来看算是一个很知名的地标了，所以说我选择在上顺这边来开手机店。桃园开店跟在苗栗这边开店有什么差别吗？桃园是一个比较一线一点点的城市，假设行情的话也就是2000好了，在苗栗不透明的情况下会出现什么问题？可能会有5000或6000，所以这种价格你居然可以修得到，价差其实是非常大的。这是苗栗日常，我不用特别说想得很复杂还干嘛之类，不用，我把桃园的价格搬过来就好。就是我打低价格，只是让苗栗回到一个行情价。老板之前手机坏掉，很多人推荐说要来你这边修手机，你怎么没有来？我换新手机。因为我们这边修手机是出了名的有效率，那我也想请问一下说，中间是不是有什么秘诀可以让客人很快速的在1天内可能就可以拿到他们想要修好的手机？我们备货比较足啦，大部分常见的我会尽可能都把它备下来，包括电池啊、充电座啊，就希望说客人不要等太久，所以他们常常会跟我说，换个电脑20分钟啊，20分钟，没错，我希望说可以很快速的把这件事情给处理掉。目前在开店有没有遇到什么困难或者是挑战？像我之前遇到一个蛮经典的例子，有客人来反馈，他说外面的店家跟你说行情低于4000都是假货，因为我那时候当时我报他的价格是2500，然后结果我一看他4000的副厂档，人家2500就是原的，而且那是外面的行情。想要来苗栗创业的话，你有没有什么想法可以给这些年轻人一些建议？苗栗它的稀缺性其实蛮多的啦，就是你会看到怎么开，其实都是差不多的店，所以说有不同的想法、不同的元素可以进驻苗栗，我觉得当然是其实是挺好的。但是我觉得在苗栗起步真的有点难度，人口结构啊，它真的是要花好长一段时间来去那个的。哪怕我们开了店，他可能开了6年，第6年还会有人问说，你们刚开哦，这种超多的，到今年都还是有人在这么问我们，所以都要等到他真的是深入地方了，脑袋印象的话，那其实是需要很长的时间。我觉得也许说你至少听到2-3年这样。如果说你讲到走那种短期回本的，我觉得是很有难度的。喜欢今天的探店内容吗？想要知道更多苗栗的在地好店吗？按赞、留言、分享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。